花，是非不败转头尽，轻舟就在夕阳。白发渔樵江渚上，观看秋月。一壶浊酒喜相逢，古今多少事，都付谈笑。我就不从头开始了。所以我就说嘛，听道来教会要坐在前面，坐后边你什么也听不见。今天跟大家说一个什么事儿呢？要说的是，在这个中东的一个小国家，时值雅哈王当政，他有个媳妇儿叫耶喜别，此人祸乱朝纲，弑杀忠良，导致当时的朝野是一片混乱，民间百姓是疾苦不言，都有牝鸡司晨的现象出现。什么叫牝鸡司晨？就叫母鸡打鸣，公鸡下蛋，就是这样的现象出现了，您就知道多可怕。您说，哎，那雅哈王就是耶喜别这我们不太了解呀。我跟您说一个事儿，您就知道他们俩这个行为模式了。说呀，有一个叫拿伯的人啊，他们家有一片特别好的葡萄园。好巧不巧，正挨着这个雅哈王的宫殿旁边。那天雅哈王，哎，闲着没事儿，正溜达着呢，说，呵，这葡萄园好，哎呀，你看看这个土也好，这个苗也好，这样吧，我把它买下来，我自己改成菜园吧。他就把这个拿伯呀召到他面前，说：“咱商量商量吧。那个，我觉得你这园子不错，你把它卖给我，我不只给你钱，我还找一个更好的葡萄园换给你，你看行不行？”拿伯想，我说是条件是不错，但是我说我这葡萄园祖上传下来的呀，这个不能，我也不缺钱，我不能说把祖产卖了呀，对不对？那就拿伯说，哎，不行，那个虽然你是皇上，但是我说我干不了这个，我就算了吧，谢谢您。雅哈王生气呀。雅哈王很生气，回去以后闷闷不乐，是这个茶饭不思。这个时候呢，他这个王后耶喜别就来了。大家知道啊，耶喜别虽然这个人不太好，但是人家也是王国的公主啊，跟外邦的这个公主，人家很有教养，人家走路啊、说话呀都有一定之规。耶喜别来一看，这个皇上不吃饭、不睡觉，很生气，他这个心里难受，上去就要安慰皇上。怎么开口这样？哎呦，大王，你是怎么了？你看人就这么有文化，人都这么教。你怎么了？你生什么气呀？谁惹着你了？雅哈王说了，这我这买园子不卖，我这心里不高兴。哎呀，耶喜别说，呵，您别生气呀，咱有办法呀。你这样啊，我呀雇两个人，我到街上去，我就说他骂你，他说你不好听的话，他拿脏话说你，你呀就找人拿石头把他打死，咱这园子不就有了吗？雅哈王一听，呀，我怎么没有想到这个方法？哎呀，我媳妇儿也太聪明了，那就如此办理吧。如此这般，拿伯就被冤枉致死，这个园子也就让雅哈王给抢到手里来了。从这件事儿你就知，从此之后啊，雅哈王是越发的倚重耶喜别。哎呀，我这个媳妇儿太聪明了，这么好，你看看还能帮我这个捞园子，哎，太好了，太聪明了。没有一件事儿不听从他。圣经上这么记载说，从古至今没有看见一个王是这么听自己媳妇儿的，专门听从耶喜别的话，是尽干神不让干的事情。时逢乱世，必有先知神人出来要来这个匡乱辅政。那这回轮到谁了呢？就是我们大家所熟知的先知以利亚。大家知道先知以利亚都是很有勇气的，都是很有这个能力的。但其实以利亚这个人呢，本身也很幽默，啊，说话也很快。一般的先知去到王那边去敬道王怎么说？说我奉我主耶和华的话要晓谕你听，你做了什么事儿不对，你会得到什么样的结果，对吧？这是大部分的先知都是这样干的。以利亚就是一个不走寻常路的人。如果您看圣经，以利亚去了以后说的什么？去了以后说，我奉我天父的名啊，告诉你，你这儿3年不下雨，扭脸走了，没说别的，扭脸就走了。雅哈王气呀，太不像话了！这个以利亚，他居然不跟我说再见，啊，能不跟我说再见？旁边大臣劝，不是您看看重点行吗？他说的是3年不下雨，您怎么在再见这个问题上？雅哈王说，他说不下雨就不下雨，我就不信不下雨。结果果然3年没有下雨。以色列是干旱遍地，牲口人呐都快渴死了。这个时候，以利亚又接到了神的呼召，说：“好啊，时间差不多了，你出去吧，你去找雅哈王去吧。”来，以利亚就出来，正赶上雅哈王和他的仆人
在这个草原上在找说，咱看看有没有什么水源啊，是不是有些绿色植物啊，给牲口吃，免得绝了牲畜。这个仆人是一个特别敬畏神的人，在耶洗别当政的黑暗时期，他救了100个先知，给他们水喝，给他们吃的。所以呢，这个以利亚就先在他面前出现，这一出现不要紧，仆人扑腾就跪下。哎呀，神人老爷呀！哎呀，你可出现了，这3年没下雨怎么办？这以利亚说别着急啊，我来了以后，我就是帮你解决这问题的。你去把那个亚哈王找到我面前来。本来也还挺高兴的吧，这仆人呱唧就哭了。以利亚说：“你哭什么呀？您别逗了。您记得吗？3年前您去皇宫里，本来说您要劝谏我们王，您说完话，您没说完话，连再见都没说，扭脸就变没了。我们那王找了你3年，今天你说让我去找亚哈王过来，这才来了半道上您又让神接走了，我找谁去？那亚哈王不得把我全家杀了？我这不能干这事儿。”以利亚说：“你没事，这回我不跟你开玩笑，你把亚哈王找来。”亚哈王听到这句话，怒气冲冲就来找以利亚，当面就说：“3年前你太不像话了，你走的时候没有跟我说再见。”旁边那头人就劝：“不是，这不是重点，您跟他说这3年不下雨的事儿。”他说：“对啊，是你使我这儿3年不下雨吗？”以利亚说：“不是我使您不下雨，是你自己违背了神的道，所以3年不下雨。”那亚哈王说：“那怎么办呢？”他说：“这样，为了向你证明神的道是真的，我们的神是确实的，我跟你比赛。你不是和你的那个皇后耶洗别一起拜巴力吗？这样，咱们比个赛吧。你们这个拜巴力的人起一个祭坛，我起一个祭坛，大家往上放上这个祭物，都不要用手点火，咱们彼此祈祷，看谁能把这坛点着。”大伙说：“行，这可以啊，那就来吧。”百姓也来了，然后这祭司也来了，以利亚来了。百姓还说的：“哟，这是今天怎么了？这个，哎呦，这个很长时间没有看见这样的这个活动啊，太高兴了！哎呀，以色列百姓很热闹来了。”这巴力先知也说：“今天还有人跟我们叫板呢。我说这王国里杀的差不多了，就剩这一个了。”是吧？以利亚就说：“现在在这里，你们谁是相信我们主耶和华的？没有一个人吱声，全场寂静无语。”以利亚感叹：“哎，现如今巴力先知有450人，这耶和华的先知就只有我一个人。但没有关系，因为有耶和华与我同在，那再多的人我也不怕。”他说：“比赛吧。”巴力先知当然不让啊，说：“行，你先，我们先来。”只看他们是又唱又跳，是又跑又叫，忙活了1个上午，什么事儿没有。烈日当空，是满身的汗。巴力那先知想：“哎呀，今天可能我们这个巴力他是没吃好啊，还是昨天晚上睡晚了，可能没有接通啊，要不今天就算了，等回来再讲。”以利亚看他们有退却之意，我就说以利亚这人很幽默啊。以利亚就说：“别走啊，走什么呀？你不挺灵的吗？对不对？我估摸是昨天晚上你们那个巴力啊没吃好，没睡好啊，路上有什么事儿耽搁了。你接着求啊，你求他肯定来，你求吧啊！这一下就把这个巴力先知给架在这儿了，对不对？我说他想走，他走不了，你走了，说明你所拜的没本事，不走又没有解决的办法，怎么办？巴力先生想，我只能来个狠的了。大家都知道，圣经上说这个拜巴力有一个这个过程，就必须要经血，得见血才能行。所以这也是这个在圣经当中很多时候我们杜绝说铲除巴力的根本的一个问题。说就这样吧，今天我得来个狠的，看来是不放血不行了。只见这个大祭司摆了一个夜战八方藏刀式，照着二祭司噗就是一刀。这一刀斩下去，所有巴力先知都震惊了。怎么回事？二祭司看着大祭司，您这什么意思？大祭司说：“你不要怨我呀，我晕血。”他就说：“你晕血，你怎么捅他？我晕我自己的血。”咣当一下，这二祭司就躺下了。旁边那些都傻眼，杀人啦！啊，整个巴力先知就乱了。你远处人说：“哎呀，看那边巴力真热闹，哎，又有雪，还跳，还唱，还围着这个跳舞，哎呀，整个巴力先知这边是乱作一团。”以利亚看时机来到，立刻说：“你们往我这上浇水。我们的神不能跟他们单纯的一样，他们那干的，我们这湿的也能着，浇了4-5桶水。”以利亚开始向神祈祷，只见一道天火降下，不止将这个祭品燃烧殆尽，圣经上说连石头都烧成了灰。这一下以色列百姓可真的震惊了。哎呀，原来我们的神才是真的神，
那个妖后带来的这些人是假神，是伪神，是假先知，然后隐藏在人群中的那些有识之士也站出来。这时候以利亚说：“你们还等什么？还不把这些先知给我杀了！”只见人群中噌噌拔出了这一个个的这些武器啊，有这个切菜的刀，有杀鸡的匕首啊，都出来了，奔着巴力先知就去了。你要知道，巴力先知这450人啊，也不是都信的。好多人就是那个说信他就信，就趋炎附势。一看这种情况，根本就是军心溃散，扭头就跑。然后这450人就被杀在当下。那么这些巴力先知死的消息，好巧不巧就传回到皇宫里。亚哈王就跟这个耶洗别说了，耶洗别说：“呵，嘿，还有人敢在这个时候跟我叫板？去给那个以利亚传信儿去。”这个传信人到了以利亚跟前说：“我告诉你，明天的此时就是你的死期。”还得是说我们的以利亚，还得是说我们主的先知，那真是又有勇气又有智慧。听完这句话，你猜以利亚怎么着？回肩撒丫子就跑了。你说这种智慧啊，这种能力，我们一般人就还都不行，你知道吗？因此才引出来下一段：亚哈王应劫身死战场，以利亚升天传下衣帛。欲知后事如何，您且听我下回分解。